早上没事在家给新弟剪头发，剪头发不肯让剪，只能拿个手机给他看才肯愿意剪，剪一半就不肯剪了，总是不配合，只能直接推寸头比较快了。想着天气热，推短也凉快。中午中阳工作回来看傻了，说剪太短了，很难看，都不给新弟留一些刘海。现在剪头发都不肯乖乖配合，剪寸头比较快。说到新弟都要去看看镜子，帅不帅？给他剪了个寸头，你老爸说好丑啊，我觉得这样很凉快。他说要留一些刘海才好看，哎，好不好看啊？我觉得这样凉快一下，不敢见人家，很帅的，男孩子要这样才帅。早上给他剪了，然后一直去看镜子。啊！冇能落去。你跑也没用啊！哇呗，把冚到笑。这伙。明晓得。啊，够了，妈，够了，一大杯啊，喝了肚子都饱了，干杯！呱呱，好不好吃？自己好食啦，个百香果，超易冇料，你整个百香果，食个，佢超食个，啊，經營心啊，干杯！好喝吗？下午4点多，把小可心接回来，有一会就刮大风。这风大的，吹帘都，这个窗帘，把新饭学回来，柠檬水，手抓皮。火腿都被你吃惯了，那我泡个面来吃，自己加了一些料。这风大了，中阳的裤子都跑进来了，绑起来。刚才看到了一条闪电，然后没有了。不用开风扇，这头发都飘。好看。